健康大米品种。大米是许多国家的主食，为全世界数十亿人提供了廉价营养的能源。这种受欢迎的谷物有很多品种，在颜色、风味和营养价值上都有所不同，有些富含营养素和强效植物化合物，有益于健康，而另一些则没有那么令人印象深刻的营养成分。这篇文章讨论了最有营养的大米类型，以及为什么你应该选择某些品种而不是其他品种。糙米，糙米是一种去除了外壳的全谷物大米，与白米不同，它仍然含有麸皮层和胚芽，这两种物质都含有大量的营养物质。例如，糙米米糠含有黄酮类抗氧化剂芹菜素、胡皮素和木犀草素，这些化合物在疾病预防中起着重要作用。经常食用富含黄酮类化合物的食物，可以降低患心脏病和某些癌症等慢性病的风险。糙米提供的热量和碳水化合物与白米相似，白米去除了麸皮和胚芽，然而棕色品种的纤维是其他品种的三倍，蛋白质含量也更高，纤维和蛋白质都能促进饱腹感，并能帮助你保持健康的体重。此外，选择糙米而不是白米有助于调节血糖和胰岛素。胰岛素是一种支持健康血糖水平的激素。一项针对15名超重成年人的研究表明，那些连续5天吃7盎司200克糙米的人的空腹血糖和胰岛素水平明显低于那些吃等量白米的人。此外，糙米组空腹胰岛素的百分比变化比白米组观察到的5天百分比变化低 57%。 此外，它富含镁，镁是一种在血糖和胰岛素代谢中发挥重要作用的矿物质。黑米，禁用。黑米品种如印尼黑米和泰国茉莉花黑米，有一种深黑色，烹饪时通常会转变为紫色，这种类型有时被称为禁米，因为据说它在中国古代是为皇室保留的。研究表明，黑米在所有品种中具有最高的抗氧化活性，是一种营养丰富的选择。抗氧化剂是一种保护细胞免受过量自由基分子损伤的化合物，自由基分子会导致氧化应激，氧化应激与慢性疾病的进展有关，如心脏病、某些癌症和精神衰退。黑米富含花青素，这是一组黄酮类植物色素，具有强大的抗氧化和抗炎财产。花青素也被证明具有强大的抗癌财产。人口研究表明，食用富含花青素的食物与患某些癌症的风险降低有关，其中包括癌症。此外，在试管研究中，从黑米中提取的花青素有效地抑制了人类乳腺癌症细胞的生长和扩散。红米，红米品种如喜马拉雅红米和泰国红米，色素丰富，含有大量营养素和有益的植物化合物。这种类型的大米比白米品种的蛋白质和纤维含量更高，但它真正闪光的地方在于它的抗氧化剂含量。和黑米一样，它富含黄酮类抗氧化剂，包括花青素、芹菜素、杨霉素和胡皮素。事实上，研究表明，红米比糙米具有更大的对抗自由基的潜力，并且含有更高浓度的类黄酮抗氧化剂。黄酮类化合物有助于减少体内炎症，控制自由基水平，并可能降低患心脏病和二型糖尿病等慢性病的风险。野生稻，虽然从技术上讲，野生稻是水草的种子，但它和厨房里的大米一样被广泛使用。它被认为是一种全谷物，含有的纤维和蛋白质是白米的三倍，是一种更具馅料的选择。此外，在动物研究中，它与许多健康益处有关。例如，啮齿动物研究表明，用野生稻代替白米可以有效降低甘油三酯和胆固醇水平。胰岛素抵抗和氧化应激，这是心脏病的主要风险因素。野生大米是维生素和矿物质的良好来源，包括 B 族维生素、镁和锰。此外，研究表明，它的抗氧化活性是白米的30倍。研究表明，食用全谷物比食用精制谷物更有益于健康。研究表明，食用全谷物比食用精制谷物更有益于健康。例如，一项针对 19.7 万多人的研究发现，用等量的糙米代替每天50克的白米，患二型糖尿病的风险降低 16%。 全谷物还可以降低患心脏病、肥胖和某些癌症的风险，因此选择全粒糙米、红米、黑米或野生稻是健康的绝佳选择。此外，这些品种富含抗病抗氧化剂，食用富含抗氧化剂的食物可以在很多方面有益于健康。研究表明，摄入更多抗氧化剂的人，如糙米、红米、黑米或野生米中的抗氧化剂，
患代谢综合征、抑郁症、某些癌症和心脏病等疾病的风险较低。尽管白米适度健康，但用全谷物品种代替它肯定会提供更多的营养。如果你经常食用即食大米或其他包装大米产品，试试上面列出的更健康的品种。准备自己的米饭可以让你决定你想在食谱中添加或省略哪些成分，这可以大大减少你摄入的钠和其他添加剂，如防腐剂和添加糖。选择某些水稻品种而不是其他品种可以是改善饮食的简单方法。全谷物大米含有麸皮和胚芽，提供更多的特定营养素，如纤维、蛋白质、抗氧化剂以及某些维生素和矿物质。选择全麦而不是白米饭可以在很多方面有益于健康，甚至可以降低患二型糖尿病、肥胖和心脏病的风险。选择蛋白质、纤维、维生素、矿物质和抗氧化剂含量高于精制产品的大米是促进健康的明智而简单的方法。